民众春节游台东该怎么搭交通工具往返景点呢？公路总局推出了手机 APP iBus， 只要简单的几个步骤，输入所在地位置及目的地，就能轻松的查询到公车路线，让民众搭车往返。公路总局也吁请民众多加利用。春节有七天的连假，台东将出现许多的出游人潮，不想塞在车阵当中，搭乘大众交通工具最方便。公路总局也推出手机 APP iBus。只要简单几个步骤，就能轻松查询到公车的路线。可以，如果你知道路线，你可以找路线。好，找路线，比如说我们台东，好，我找一个八一八一好了，哇，我找个好，找路线8181，你看就，哦，好说8180好了，就台东资本温泉，你就可以点进去导哈，就是说，其实哦，使用公共运输是非常方便的哈。如果如果你使用自家的私人载具的部分了哈，你可能在路途上会有塞车或是在停车不方便的部分哈，所以说如果利用公共运输的部分了哈，既省事又便利。如果民众如果要等于说等于及时的了解路况跟公共运输的班次的部分，可以下载我们幸福公路的 APP 跟我们 iBus 的 APP 可以得到及时的公路跟公共运输的整个路况跟。为了与时俱进，让民众都能快速查询到资讯，公路总局陆续推出各种的 APP， 希望民众能多多利用，让出游不需做太多的功课，也能轻松的游台东。记者潘俊伟台东市报道。